100多年來，我們習慣把宇宙大爆炸當成一切的起點，時間從那裡開始，空間從那裡展開，星系、恆星、行星，甚至我們每一個人，最後都能追溯到那场最初的炙热閃光。可是，現在有一個大膽的想法正在被重新討論：如果大爆炸不是宇宙的第一頁呢？如果它不是憑空出現的開端，而是某個更大宇宙中一場黑洞坍縮之後的反彈？換句話說，我們所在的整個宇宙會不會其實是在一個黑洞的內部？這聽起來像科幻小說，但它背後卻牽涉到現代物理學最深也最難回答的問題：當物質被引力壓縮到極限時，最後到底会發生什麼？我們先從黑洞說起。在愛因斯坦的廣義相對論裡，如果一顆足夠巨大的恆星燃燒殆盡，它自身的引力就可能壓倒一切，把物質向內拉，向內压，最後形成黑洞。黑洞最外层有一道邊界，叫做事件世界。一旦越过這道邊界，連光都逃不出來。對外面的觀察者來說，那裡就像宇宙設下的一扇黑門，門裡發生什麼，我們看不見，也無法直接取得訊息。而根據經典理論，如果繼續把方程式往裡推，黑洞中心似乎會走向一個可怕的地方，起點。在那裡，密度變成无窮大，空間和時間被壓縮到失去意義，我們熟悉的物理定律開始失效。但科學家不喜歡无窮大，因為在物理學裡，无窮大往往不是答案，而是一個警告。它像是在提醒我們，這裡有東西還沒搞懂，這裡缺少一套更深層的理論。於是，黑洞宇宙模型提出了一個不同的可能：物質坍縮到最後，真的一定會掉進起點嗎？還是說，在某個極端密度之下，會有另一種力量開始出手？這個力量可能來自量子世界。在微觀尺度裡，粒子不是想怎麼擠就怎麼擠。有些粒子遵守一條非常重要的規則，不能同時佔據完全相同的狀態。這就是量子排斥原理。它聽起來抽象，但作用非常實際。白矮星為什麼不會繼續塌下去？中子星為什麼能在驚人的重力下勉強支撐？背後都和這類量子效應有關。也就是說，當物質被壓到極端密集時，量子世界不是完全沉默的，它可能會產生一種抵抗壓縮的壓力。黑洞宇宙模型要問的就是，如果這種量子壓力在黑洞內部也會出現，那麼坍縮會不會不再無限進行？想象一團巨大的物質雲，在自身引力下不斷向內崩塌，它越縮越小，越變越密，重力越來越強，溫度越來越高，空間被壓得越來越彎曲。按照傳統圖像，它最後會通向起點。但在這個新模型裡，當密度高到某個極限時，量子效應開始變得不可忽視，坍縮速度慢下來，壓縮接近極限，然後在最不可思議的一刻，它不再繼續塌陷，它反彈了。從外部看，這個天體仍然像黑洞，它有事件世界，外界看不到內部，它吞噬光線，也吞噬資訊。可是在內部，情況可能完全不同，那裡不是一個終點，而是一片新的時空正在展開。這就是最震撼的部分。我們所說的宇宙大爆炸，也許並不是從無到有的第一聲巨響，它可能是一次坍縮之後的反彈，是某個黑洞內部新空間開始膨脹的那一刻。換句話說，對外面的母宇宙而言，那可能是一個黑洞，但對黑洞內部的我們而言，那就是一個正在誕生的宇宙。這個想法之所以重要，是因為現代宇宙學雖然非常成功，但在最開始那一刻，仍然有一塊拼圖缺失。
大爆炸模型可以很好地解釋很多事情。它解釋了宇宙卫士膜正在膨脹，解釋了卫士膜宇宙中到處都能看到微弱的背景輻射，也解釋了星系和大尺度結構。卫士膜会以今天这種方式分布，但当科学家把宇宙往回倒带，倒回最早、最熱、最密集的那一瞬间，問題就出現了。方程式告訴我們，宇宙可能曾經无限小、无限熱、无限密，可這樣的无限很可能不是自然界真正的樣子，而是我们的理論走到了邊界。因為宇宙起源這個問題正好卡在兩套偉大理論的交界處，一邊是廣義相對論，它擅長描述巨大尺度、恆星、星系、黑洞、宇宙膨脹；另一邊是量子物理，它擅長描述微觀尺度、粒子、能量、真空、幾率。平常他們各管各的，效果都很好。可是在宇宙誕生那一刻，或者黑洞中心那種極端環境裡，两者必須同時登場。偏偏到今天為止，我們還沒有一套完整、成熟、被實驗證實的量子重力理論，能把它們完美結合。所以，起點不是故事的結尾，它更像一塊路牌，上面寫着前方是未知地帶。黑洞宇宙模型就是試圖把這個未知換成一個可以研究的物理過程，不是無限密度，不是定律崩潰，而是一個最大壓縮點。物質坍縮到極限，然後反彈，時間與空間從那裡重新展開，一個新宇宙在黑洞內部開始膨脹。這還可能和另一個宇宙學難題有關：宇宙暴脹。科學家認為，在宇宙極早期，宇宙曾經經歷過一段極其快速的膨脹，那段膨脹快得驚人，短短一瞬間，空間本身被急速拉大。這個想法可以解釋為什麼今天的宇宙看起來如此均勻，為什麼不同方向的宇宙背景溫度幾乎一樣，也為什麼整體空間看起來非常接近平坦。但暴脹本身是怎麼開始的？它的能量從哪裡來？又為什麼會停下來？這些問題至今仍有爭議。而在黑洞宇宙模型中，反彈本身也許就能創造出類似暴脹的條件。也就是說，早期宇宙的快速膨脹可能不是額外加上去的一段劇情，而是坍縮反彈自然帶來的結果。這讓整個故事變得更加連貫。先是巨大物質雲在母宇宙中坍縮，接着形成黑洞，黑洞內部密度升高到極限，量子效應阻止無限坍縮，然後發生反彈，新的時空開始膨脹。我們的宇宙就在這個過程中誕生。但到這裡，必須說清楚一件事，這不是定論。科學家並不是已經證明我們住在黑洞裡，這仍然是一種理論模型，一種可能的宇宙起源圖像。真正的關鍵在於，它能不能被檢驗。因為一個科學想法，不管多麼優美，多麼震撼，如果永遠無法留下可觀測的痕跡，那它就很難成為可靠的物理理論。那麼，如果我們的宇宙真的是一次黑洞內部反彈的結果，它會留下什麼線索？第一個線索可能是宇宙的形狀。我們常說宇宙是平坦的，但這裡說的不是地球平不平，而是整個空間的幾何結構。如果宇宙完全平坦，光線會按照我們熟悉的方式前進。如果宇宙略微封閉，它的空間就像一個高維球面，整體上帶着一點正曲率。黑洞宇宙模型的一些版本預測，我們的宇宙可能不是完美平坦，而是有一點點封閉。這個差異非常微小，但並非完全無法測量。科學家可以透過宇宙微波背景輻射，也就是大爆炸留下的餘暉，來尋找這種空間曲率的蛛絲馬跡。第二個線索也藏在宇宙微波背景裡。宇宙微波背景是宇宙早期留下的一張嬰兒照片，它看似均勻，但裡面有極其微小的溫度起伏。正是這些微小起伏，
後來逐漸演化成星系、星系团，以及今天我們看到的大尺度宇宙結構。如果宇宙來自一團有限物質雲的坍縮與反彈，那麼最早的波動可能不會在所有尺度上都一樣。在最大的宇宙尺度上，可能會出現某種自然的介質，或者某些模式顯得比預期更弱。有趣的是，現有觀測中，宇宙微波背景在最大尺度上確實存在一些讓人討論已久的異常現象。這不代表黑洞宇宙模型就是正確的，但它提供了一個值得追問的方向。第三個線索來自星系巡天。今天，科學家正在用大型望遠鏡繪製宇宙地圖，記錄數以億計星系的位置，追蹤物質如何在巨大尺度上分布。如果早期宇宙真的經歷過一次反彈，那麼那次反彈留下的微弱印記可能會被放大、延展，最後藏進星系分布的紋理之中。宇宙就像一張巨大的紙，最早的一道折痕，也許經過100多億年的展開，仍然能在今天的結構中看見痕跡。不過，這個模型也有很大的挑戰。目前很多推導都依賴簡化假設，例如，假設坍縮的物質雲接近球形，密度相對均勻，旋轉不太複雜。可真實宇宙不會那麼整齊，真實的坍縮可能有旋轉，可能有不均勻密度，可能有劇烈擾動，也可能涉及我們還不了解的量子重力修正。而這些因素都可能改變反彈是否發生、如何發生，以及最後能不能形成像我們這樣的宇宙。所以，這個理論最迷人的地方，不是它已經給出了答案，而是它把一個看似無法觸碰的問題，變成了一個可以追蹤、可以計算、可以觀測的科學問題。宇宙大爆炸之前是什麼？黑洞中心真的有起點嗎？時空會不會從坍縮中誕生？我們的宇宙會不會只是更大結構中的一個內部世界？這些問題聽起來遙遠，但它們指向同一個核心：宇宙到底是從無開始的，還是從某個更早的物理過程中轉化而來？如果未來的觀測發現宇宙存在微小正曲率，如果宇宙微波背景中的大尺度異常得到更清楚的確認，如果星系分布真的顯示出反彈模型預測的特殊痕跡，那麼我們對大爆炸的理解可能會被徹底改寫。大爆炸仍然存在，但它不再是絕對的第一刻，它可能是一道分界線。在那之前是坍縮，在那之後是膨脹，在外部它也許是一個黑洞，在內部它就是我們整个宇宙的開始。當然，這不代表黑洞是可以穿越的宇宙隧道，我們不能跳進一個黑洞，期待抵達另一個世界。事件世界仍然會阻隔資訊。這個模型說的不是太空旅行，而是時空結構本身可能有更深的層次。也許，黑洞不是單純的終點，在極端條件下，它也可能是某種新開始的外殼。我們過去以為，黑洞代表消失。物質掉進去，光逃不出來，訊息被鎖住。但這個模型讓人重新想象，在宇宙最黑暗的地方，會不會也藏着某種誕生？我們的宇宙會不會就是這樣來的？不是從空無中突然出現，而是在某個更巨大、更古老的宇宙裡，從一次無法阻止的坍縮中被反彈出來。一場黑洞內部的反彈成了我們眼中的大爆炸，一個終點變成另一個宇宙的起點，一片黑暗孕育出所有星光。這就是黑洞宇宙模型最震撼的地方。它沒有證明我們住在黑洞裡，但它提醒我們，宇宙的開端也許比我們想象的更加曲折。大爆炸或許不是故事的第一頁，它可能只是上一個故事結束時翻起的下一頁，而那一頁上寫着我們所有人的開始。